火遍全球的热播美剧《生活大爆炸》在官方账号上宣布，今年秋季将要开播的第12季将是本剧集的最后一季。看到此条后，心情如下，继而变成真是百感交集啊！一方面极度不舍的，另一方面又觉得确实更多的还是感激和庆幸。10几年都这么好看，真是太难得。主创团队表示，将会竭尽全力为本剧创作一个充满创意的史诗般结局。Penny 的主演 Kaley Cuoco 随即也在自己的 INS 账号上发文，表示无论何时完结，都难免心碎，但大家虽然泪流满面，却信心满满的要为观众献上最棒的一季。物理学观点中有一部认为与宇宙起源的大爆炸 The Big Bang 相对应的宇宙终结应该是 The Big Crunch， 但目前看来，相对于剧集大爆炸的终结应该是 The Big Bang。 今年早些时候，本剧的各位主演曾被问到如果全剧中希望看见什么， Penny 当即表示希望看见他们坐回电梯，万一不让咱坐电梯咋整？当时还对着屏幕笑了几声，现在却轮到自己一脸错愕，心里也免不了琢磨一下，在最后这一季里还想看见点啥？赶紧想想还有什么未了的心愿了。情绪很复杂，还记得第一集里的尴尬和局促吗？当看似来自两个世界的人走到一起，竟然就此开展了长达12年的共同成长。但其实公开播出的第一季实际上是这部剧的第2个 pilot， 在那之前的1年曾经拍过第1版 pilot， 但是拍完之后大家都意识到不对劲，所以又反复调整修改，1年后才以第2版面世。而这里有一个决定性的差异，那就是第1版里没有 Penny， 不能想象没有了 Penny 的 TBBT 咋看。所以虽不是揣度主创意图，毕竟有惊喜看着更来劲，但还是忍不住回想了一下，已经有那些剧里的心愿已经达成，又有哪些暂时还是未完待续。近期来说，最心满意足的就是看见 Sheldon 和 Amy 的 Shirley 组合终于举办了他们的婚礼。毕竟作为剧中成长最迅猛的一对儿，他们俩的关系每次更进一步，都让人激动的不能自已。关于 Shirley 会不会在剧中造出天才宝宝的问题，一直被反复提起。虽然从剧情上目前没有透露，但 Sheldon 的扮演者 Jim Parsons 曾经表示，从个人角度并没有特别希望在剧中当爹。据他解释，主要是出于对与婴儿共事的恐惧，当然这也可能是因为 Sheldon 自己有时候也还像个宝宝。但无论在最后一季中如何发展，只要剧中的时候 Shirley 还是 Shirley， 我就可以满意。Penny 也表示过并没有特别期待在剧中生娃，因为他觉得不必人人都过得一样，希望能表现出女性的不同生活选择，无论是为了爱情、事业、生活，还是坚持自我。不当妈的女人也不必面对社会压力，而是活得潇洒自在。在最近，可能我们都格外需要听到这样的主张吧。而且 Leonard 跟 Penny 在剧中的感情关系已经生长出了空前的默契，他们不再是来自相反世界的小情侣，而是真正彼此扶持的好老爸。不知道他们最后会不会也跟其他以公寓生活为舞台的情景喜剧结尾类似，以搬离这栋楼为结尾，但是1年后还相依相伴的生活。在平行宇宙里的 Leonard 和 Penny 无论住在哪儿，都希望他们能长久的拥有现在的默契与情谊。虽然 Shirley 和 Lenny 这2对儿都成长了很多，但在剧中的形象真正实现了乾坤大回转的，可能还要数 Howard。 他从一个让万千少女避之唯恐不及的 creep， 愣是变成了一个一往情深的杰出老公。他唱得了情歌，刷得了新房，上得了太空，还带得了啊。是的，很多时候带娃可能比上太空还难。当然在他自我成长的同时，这些改变很大程度上大概都归功于全剧中的御夫第一能手的 Newdept。 希望他们在跟俩娃斗争了好多集，特别是连 Ronnie 的演员本人也经历了怀孕生娃之后，能在最后一季中多体验变为人父母，
的乐趣，但更重要的是能有更多甩开娃独处的幸福体验。各位主演中，唯一还没有尘埃落定的 Ryan 大概是最后一季里变动空间最大的角色了。我对这个人物的感觉很矛盾啊，感觉后几季里水性杨花的厉害，有点招人生气。不知道了有没有机会在剧中前再复习下深情浪漫款的 Rage。总之，这是最后一季《生活大爆炸》了，咱们拭目以待吧。后季还要为他拼乐高，更狠的是为他全物理。这也是为什么这部剧对我还有着另一层违反的意义。之所以会疯狂崇拜霍金，起初就是因为听不懂这部剧里的物理笑话，所以感到特别抓狂，于是就买了一些科普读物来看。同时，由于霍金在《生活大爆炸》里出现过几次，再加上确实所有我看过的物理方面科普书里，最爱的就是《时间简史》，所以就在极短时间里萌生了对于霍金教授的极度崇拜。表现如下。更重要的是，我常常会想，我30好几了，都因为这部剧而拼命的想要自学一点基本的物理知识，想必有不少青少年会因此而坚定的走上那科研道路。就冲这一点，我觉得《生活大爆炸》实在是一部伟大的作品。欢迎点此直达我的知乎专栏